43岁的双胞胎女星依依蔡依林，自去年与前夫史丹利结束了10年的婚姻后，成了媒体和网友们茶余饭后的八卦话题。毕竟双胞胎、离婚、网络战争这些关键字一凑在一起，怎么看都像是一部狗血连续剧。而最精彩的部分就是这场名牌包之战，陆时得从依依在节目上大放厥词说好想回娘家当公主开始。这句话一出，网友们瞬间炸开了锅，纷纷指责依依有公主病。你知道的，这年头谁要是敢在公共场合自称公主，那可真是踩了大家的雷点。结果依依立刻跳出来辩解，说自己结婚10年来从没花过夫家1毛钱，所有的名牌包都是自己赚钱买的，根本没有公主病。当时她甚至还开直播落泪，泪中带笑的强调我是靠自己赚钱的女人。这一下又让网友们心疼又疑惑，到底是她不幸，还是这场闹剧有点滑稽？但你以为这就是高潮了吗？不，真正的戏肉在于她的前夫史丹利的反击。史丹利眼看着自己的前妻在网络上哭诉，自然也不甘示弱，立马发了一篇长文，并且条理清晰地列出了4大反驳点，其中最引人注目的就是名牌包事件。原来依依之前大言不惭地说自己从来没收到过前夫送的名牌包，结果史丹利直接用实锤打脸他的说法，声称去年还前年自己明明送过他一个名牌包，当时依依不仅没有感谢，反而还嘲笑他送的礼物不合他的品味，搞得他当天就去门市退货。更有趣的是，他还透露这包还换了2次，最后门市记录清清楚楚，一切都有据可查。这下让人不禁想笑，名牌包这件事居然成了他们离婚后持续纠缠的核心话题。难道这段婚姻的崩溃真的是因为这个包？依依自然不甘示弱，对于前夫包包事件的指控，他在社交媒体上回应说：哦，对，我记得了，你送的是一个 B 牌的皮夹，我自己加了钱换成我喜欢的包包啦。这语气听起来就像是在说你送的东西不合我意，但心意我收到了。这番话又让网友们笑翻。庞博这场战争已经从名牌包逐渐演变成我是不是嫌弃你送的包的心理博弈。这还没完，史丹利还爆料说，依依在离婚后一直住在他家，把他家当成了饭店，来去自如，根本不做家务，甚至还在育儿问题上对他指指点点。他不满地说，他既然不是个称职的妈妈，都是我总是花时间在网络上诉说婚姻的是非，利用社会舆论来攻击我，他到底想干嘛？史丹利的控诉条理分明，像极了一位精心准备的律师。他不仅列出日期、事件，还把育儿分工问题清楚地摆在台面上。根据他的说法，依依几乎没参加过家人的学校活动、运动会、家长会都不见踪影，这让他觉得他根本不是个称职的母亲。他认为，既然如此，依依就应该保持低调，而不是在网络上大肆攻击他，让整个家庭成为公众笑柄。这一连串的发言让人感觉史丹利好像也不是那么无辜的受害者，毕竟这么多细节，真有种压抑了10年后的一次大爆发的感觉。不过依依也不是省油的灯，面对史丹利的指控，他再度发文，这次他选择了高EQ路线。他表示史丹利说的都对，其他的事不重要了，还补充道，礼物是心意，我都感谢。这看似温和的回应，却似乎在说好吧，你赢了，但这件事我不想再理会。这种暧昧的态度让网友们啼笑皆非，甚至有人开玩笑说，这根本是情场老手的标准应对策略啊！这场离婚闹剧持续发酵，网友们的评论也是五花八门，有的人力挺依依，说她在这段婚姻中受了太多委屈，终于站出来说话了。也有人觉得史丹利说的有理，认为依依确实在利用网络舆论为自己造势。更有一些冷眼旁观的网友直接开玩笑说，这就是现代婚姻的写照，名牌包和网络舆论比爱情还重要。除了包包事件，史丹利还提到了一个让人匪夷所思的细节，探视权的问题。根据他的说法，离婚后依依总共只有6次询问是否可以见家人，他每次都尽量配合，只有在已经安排好的情况下婉拒了2次，这让他觉得依依故意把他塑造成一个不让他见家人的坏人。对此他感到十分受伤，这不禁让人怀疑这段婚姻中的沟通到底是怎么了，连这么简单的见面安排都能搞得这么复杂。依依对此的回应则相对温和，他发文说，没事啊，史丹利没有那么坏，我从来没说过他不让我见家人，只是大家有时候想法不一样，这很正常。他的这番话听起来像是试图息事宁人，不过也让人觉得这段关系的矛盾并非表面那么简单。这场离婚大战最终似乎在双方互相祝福中结束。史丹利发文祝福依依未来能过得幸福，依依则表示自己只希望能有更多时间陪伴家人，不再回应这些争议。这让整个事件看起来像是一部荒谬的喜剧，最终在各种吐槽声中悄然落幕。当然，这场风波也给人们带来了一些反思，名牌包、网络舆论、育儿问题、婚姻中的角色分工，这些看似琐碎的问题在现代社会却往往成为婚姻崩溃的导火线。依依和史丹利的故事只是其中的一个缩影，但它生动地展示了现代婚姻中的种种荒诞，尤其是在名人生活曝光在大众眼前的时候，私人问题往往会被放大成公共话题，最终甚至变成了一场笑话。对于依依来说，这场风波无疑是一个教训，她或许真的是因为无心的言论引发了这场风波，但在这个信息过载的时代，任何一句话、任何一个包都可能成为大家茶余饭后的话题。而对于史丹利来说，他的反击也让人看到了婚姻中另一个受伤的角色。这场战争里谁对谁错已经不再那么重要，重要的是这对曾经相爱的夫妻最终选择了各自祝福对方。无论如何，这场名牌包离婚事件让人感叹，
淡，爱情这东西不仅仅需要包容和理解，还需要一个合适的抱抱。他展于最终的结局，并运用幽默的口吻来带出其中的荒诞与现实。